大家好，我是小小，没错，身后就是我的兔子窝，这么漂亮的兔子窝，一个人住也太浪费了。让我来看看这金和灰是什么。哇塞，原来是可以召唤宝宝的呀！那我就选斧头，宝宝出来吧！哈哈，小小的喵喵诞生。哇，这个地方好漂亮啊！请问是你把我召唤出来的吗？嗯，是的呀。那你就是我的妈妈喽，我宠爱我、关心我、照顾我的妈妈是吧？嗯，那是必须的呀，所以喵喵你想要什么就跟妈妈说，妈妈尽量满足你。哦，妈妈我想去幼儿园玩。嗯，想上幼儿园呀，这没问题啊。是去玩玩玩，重要的事情说三遍。行行，妈妈这就带你去玩。哎，门怎么关了？有人开一下门吗？有我人装的闲杂人等不得入内。小弟你怎么在里面？还有你不也是闲杂人等吗？什么闲杂人等，我是幼儿园的保安。姐姐你现在被我认定你对幼儿园具有威胁的可能，所以你不能进来，除非你懂的。妈妈我不想进幼儿园玩了。妈妈钱多的是，可恶的小弟，快开门！哼，谢谢姐姐，快进来吧。妈妈怎么没有其他小朋友的？对哈，今天是周末，小朋友们都放假了。那我们不就白来了？不是还有妈妈和你玩吗？你想玩什么呢？我要踢足球。好的，妈妈跟你一起玩，宝宝快来抢球呀，不然妈妈又要进球了。妈妈，我一定会抢到你的球。妈妈我饿了。那就回家妈妈给你做好吃的。姐姐你养宝宝真粗心，出来玩也不给宝宝准备吃的，就算现在回去弄吃的，宝宝也被饿坏了。行行，姐姐知道你有吃的，快卖给姐姐吧。不愧是姐姐，一眼就看出来这些食物是专门给宝宝吃的。妈妈给你买吃的了，你慢慢吃。手脚很笨重啊。天啊，小弟你卖的到底是什么食物？宝宝吃了怎么会变成这样？姐姐你怎么都喂完了，那些宝宝一天只能吃一个。你又没说，我不管，我要带喵喵去医院检查，你快赔钱。